第一洞倒枪45度，枪背带朝上。第二洞翻枪面，枪背带朝下。第三洞右手拍上节套，手肘打平。第四洞将枪扯至腰际，左手扶枪。扯枪至腰际时，枪托离地约10公分。枪托底板离地约10公分。10公分哦。10公分。将枪前推45度，枪托贴于膝盖。将枪前推45度，枪机贴于膝盖。第6洞，将枪拉回腰际。第7洞，向下蹲枪。第8洞，拖枪第1洞3贴。第9洞，画背至枪颈。第10洞，上肩。第11洞，抬背。第12洞，甩背。以上为陆军枪法第1组点地分解动作。